合作真的是第一次，刚开始我会有点担心，因为忐忑这首歌非常的难，然后林花很努力的练习，然后我们一直排练好多次，昨天还一直在这个舞台上，就是昨天这个时间我们也一直在舞台上排练，所以我希望我们今天以最佳的状态送给观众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好，Yeah.